我对你爱爱爱不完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小爱陈光慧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首先呢，要祝大新生日快乐。谢谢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打直播的时候都会掉吗？你肯定是跟思思，猜都能猜到。我就是跟思思一起打的，我每打一局啊，本来是五个人的，然后四个都是一样都是法师，只有我一个射手。我也是，我特别可怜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每次都是这样子。对的，跟思思一起打就会经常出现，是吧？一进去就只有我一个人，我对，然后四个人都是一模一样的那种，四个人学法师，我一个人。我懂你的感受，我主要是听不懂魔法，我主要是听不懂他们在说什么，我只会玩安琪拉。对，哎，我只会玩后羿。对，只会玩亚瑟。哎，你还玩就是他们讲的那些专业术语，我都不知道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一定要有就是人齐全。我觉得打游戏应该绝对要跟我们的大四一起打。为什么呢？他太搞笑了。啊，我记得真的特别特别的可爱。有一天晚上，我记得我应该跟你们说过，就是我们两个人已经很晚了，大概两点多，我们一起打的游戏。进去里面没休息，没休息啊！哦，对，下午两点多的时候打的游戏，那个时候特别的搞笑。我一进去里面，然后就是我跟大 C 都是特别特别安静的人，然后我们的队友呢，就是感觉话特别特别多。大 C 终于受不了了，说了一句：“你别说话，你这个非主流。我记得说完之后，我记得大家最喜欢说一句话，就是李白嘛，打什么野？不是什么作诗杀什么人？特别特别的可爱。我觉得大C 特别适合这个游戏，没有大 C 这个游戏会倒闭。然后除了游戏，我大 C 还是个唱歌特别特别好听的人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希望大家可以有更多的机会。就是其实，大C，你可以就是自己录歌，就是说你可以跟公司说，你说你自己想要录一首自己喜欢听的歌，就不是我们团的歌也可以。对啊，大C，我帮你做一首歌，然后现场做，真的假的？没能力，你还有这个能力。那开始我来给你那个不子开心一下呀。没能力。啊，好，那我等你了，宝宝。还有这种操作。对，我希望更多人可以喜欢我们大西，希望公司呢也可以多多给我们大西资源，谢谢大家。非常爱，谢谢。